什么时候时间过得最爽最快？你跟你好朋友在一起吃火锅撸串聊天的时候，哗一夜过去了，有没有？我记得有一次在7、8年前，我去上一个老师的课，我进场很早，那个老师的助理在调麦克风，啊，到处调试麦克风，麦克风测试1、2、3，麦克风测试1、2、3，停一下这个音响，停一下这个音响，停一下这个音响，啊，跑到台下听一听，麦克风测试1、2、3，相信自己，优秀到底，麦克风测试1、2、3，坐在这里听一听，坐在那里听一听，坐在那里听一听，坐在那里听一听。我说你他妈到底在听啥呀？他说我是老师专业的调音师啊。我说你老师调音的标准是什么？他说我老师调音的标准是让听众不管在哪个角落坐着都有一种感觉，就像坐在我老师的炕头跟他聊天一样。当时我真没悟懂，我不知道什么意思。我说他们演说的最高境界怎么是跟听众聊天呢？我当年认为演说的最高境界就像马丁路德金一样，我有一个梦想，就那样的感觉，你能听懂意思吧？我认为那是最高境界，所以我才写出了中国梦。中国梦就是模仿着那个马丁路德金的我有一个梦想整出来的，听懂意思没有？我认为那是最高境界。但是有那么一次，在4、5年前，我有一次讲课，然后我以前是在台上的，我不下来的，但是那一次呢，我就是在不经意之间走到了人群当中，跟人群在一起聊天，然后讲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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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瞬间体验到了，我靠，这个感觉太爽了。请问你是跟一个朋友聊天爽，还是跟一群朋友聊天爽？你跟3、5个聊天会更爽，但是你知道吗，那天我跟450个人在聊天，哇，那个感觉太爽了。你们知道吗，那种感觉叫做极乐，那种感觉是超越了我们在人世间性愉悦的那个高潮，叫演说的高潮，不是开玩笑，用佛家的话叫法喜。一瞬间你仿佛感觉到你跟听众已经什么样融为一体的感觉，哇，那个感觉太爽了。所以你会发现那些特别喜欢讲话的人，他讲起来怎么样，是不是刹不住车？所以演说的最高境界是和听众一起聊天儿，这才是最高境界的，各位，不是你在台上啊，这是干啥呀？我讲到这儿以后，你已经明白了，瞬间触摸到最高境界。马上周老师就看《论语》，什么是《论语》？《论语》就是当年孔子开课的笔录啊，笔记啊。《论语》是怎么产生的？孔子这辈子没有写过一本书，是孔子死了以后，他的弟子把当年孔子讲学。弟子提问老师解答的那个东西把它写下来，叫做论语。有看过那个佛祖的聊天记录，叫做金刚经。有看过金刚经的没有？金刚经就是佛祖在灵鹫山下说法，然后他的一个弟子是负责记的，然后他就把它写成了一个经书。我给你们还原一下2500年佛祖讲学的场景，好不好？佛祖在台上盘腿一坐，说不说话啊？佛祖会不会上来了？佛祖上来了，大家好，我是佛祖。佛祖往台上盘腿一坐，都根本不说话，微微闭上双眼都不说话，台下刷就静了。这个时候有一个弟子发问了，师父，什么是色？那弟子姓蛇，叫舍利子，知道吧？佛祖的眼都没有睁，都没有搭理他。色即是空，什么空即是色？他没听懂，他又发问了，老师，那什么是空？空即是色。就是整部金刚经全是佛祖跟他弟子一对一话，就是他一问一答，能听懂我说的吗？在聊天儿，叫做演讲最忌讳的是形大于实，形式大于内容。我最讨厌听到的演讲就是一个套路的，大家好，我叫什么什么名字，认识谁谁谁，从此谁谁谁，从前有一个小女孩怎么怎么样，哇操，有意思吗？第一个人用这个套路很牛逼，第二个人用还不错，第三个在用的时候就恶心了，听懂意思没有？哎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周老师跟那些老师讲课最大的区别就是我没有套话，没有这种模板，没有，就上来就是聊天，就是聊天。来，狠一点，写两个字，演讲 VS 演说，哪个厉害？什么叫演讲？演讲 VS 演说，什么叫演讲？演讲就像我讲中国梦那段一样啊，我有一个梦想啊，那段那叫演讲。
是要把稿从写好然后上台背，听懂意思没有？是准备好的，是提前有计划的，叫演讲。什么叫演说？根本没有准备，写上一句话，没有准备就是最好的准备。讲师要背稿，提前把稿背好，老师这个现场通过稿件再稍微生发一下，大师压根就没稿。演讲就是要把稿背好啊讲，演说是没有任何准备，没有准备就是最好的准备，无招什么是有招。但是你能不能一上来就这么干？记住，讲师、老师和大师，你要做哪个？那你能不能今天准备演讲，结果明天就成为大师了？可不可能？记住，这个台阶要怎么样？要一个一个上，饭要怎么样？一口一口吃。没有人能够不通过优秀能够进入卓越，也没有人能够不经过卓越才能就进入辉煌，是一步一步的。所以如果你准备讲课的时候，先把自己定位成我就是个讲师，我就要准备好稿，因为你刚开始讲，听懂意思没有？讲着讲着你可以脱稿了，老师，再讲着讲着完全无稿叫大师。一步一步啊，你不能一上来我靠我就跟周老师一样当大师。那么咱有一个弟子，我敢做的讲课，他也敢做的讲课，你不要命啦？你能带得动吗？啊，培训界有哪个老师讲公开课敢这么讲？一个老师的能量是有限的，正常来讲体验一个老师的激情一定是通过肢体动作，所以你必须得站着张牙舞爪。但是咱已经到了一定的维次和境界，往那一坐就 OK 了。但是你不能一上来就这么干呀。那哥们本来他妈报课率还挺高，结果买了个凳子一坐，他报课率下降了，给我打电话，老师我这什么回事，我这都找不到为什么会下降。我就跟他说了一句话，我说我他妈看了你照片，你也他妈摆凳子开始坐了，把凳子给我撤掉再试试。第二天给我打电话，老师成交又回流了。哎，你们能不能听懂我在说什么的呢？各位，你招数要一招一招练嘛，所以先从演讲到演说，然后从讲师一步一步的到老师，然后到大师。讲师讲别人的故事，老师讲自己的故事，大师让你自己升起你自己成功的故事，这叫大师。我们把台上的师分为这三个境界，那我们台下的学生呢也分为三个境界。马上再画一个金字塔，写上听众的三重境界。